你见过喝水不用嘴的蜥蜴吗？这玩意儿就是浑身长满了倒刺儿，名叫棘蜥，走路跟扭大秧歌一样，走一步扭两步。而它喝水的方式特别神奇，只要把手伸进水里，就能把水分吸到身体里。这种方式不仅能解渴，还能降温避暑，老得劲儿了。而远处的森林里还有一种会跳舞的蜘蛛，名叫孔雀蛛，长得比扁豆还小，但这也阻挡不了它找对象，一言不合就跳舞。母猪好像不感兴趣，直接走了。无奈猪哥为了早日脱离单身，还得寻找目标。就在这时，又发现了一个母蜘蛛。如约我们谈恋爱，心里花儿开，你笑起来像个坏小孩。跳的啥玩意儿啊？那我给你换个舞。后来猪哥突然发现个大眼呼噜的美女，这个行啊，于是鸳鸯背离成双夜，一树梨花呀海棠月影娇儿眠，钟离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却在那灯火阑珊处。还别说，这次母蜘蛛似乎有点意思，还跟着跳了起来，自己还扭上了小屁股。看来这事要成啊！猪哥二话没说，上去叭就亲了一口，这给母猪吓一跳，完了又失恋了。而森林里还住着一群好战分子，他们不咬人吓唬人，名叫陕西，走路也跟刘能一样，啪啪的，没事就愿意张个大嘴，看哪有地方藏。因为巨型蜥给溜子出来吃饭了，他们就是午餐。可仔细瞅，树上没地方了，藏的都可隐蔽了。此时有个哥们看到了西哥，瞅啥呀？别嘚瑟啊，这是我地盘。哎呀，还瞅，找揍是不？一下急眼了，直接跳下树来看我的伞比你的好看，好看个腿儿。一撃必殺しくじった。西哥一看打不过呀，跑吧！看我不给你告我妈妈！哪有这么欺负人的？最后给西哥逼没招了，找个广告牌对付一宿吧。这给西哥难的，估计哭的心都有。但这对于蜜袋鼯来说，这些都不是事儿，因为他是大自然中的飞行员，想去哪儿直接张开四肢飞就完了。而他主要吃树上分泌出来的蜜汁，哎呀，真香啊！等吃差不多了，再飞一个，再找个花朵舔一舔。他每次飞都能滑翔70多米，最后吃差不多了，赶紧飞回家看看自己大儿子。可万没想到，刚才那个 gay 溜子已经盯上他们了。巨型蜥蜴张个大爪子就要上树，准备美美吃上一餐。而此时鼠哥已经察觉到了危险，早就把孩子背在背上，一使劲儿就带孩子飞了。但 gay 溜还是不死心，看看里面也没有啥辣东西。后来过了很久，小飞鼠也能自己独立出门觅食了，自己也有了新家。但好景不长，森林里突然着起了大火，刺猬见状赶紧钻到土里，试图能在这里活下来。就在危急时刻，小飞鼠的妈妈也自己飞走了，选择自救。小飞鼠很绝望，现在只能靠自己了。小飞鼠尽可能的往高了爬，一次一次的在树间穿梭，但就在用力一跳后，小飞鼠飞了很远，但对面没有树，只能掉在地上。转眼大火彻底停了，刺猬在这次大火中没被烧成烤肉，属实万幸。而小飞鼠此时也走了出来，它居然也活了下来。现在它只能靠自己了，于是找了一个烤熟的蚂蚱吃了起来。别说，还挺好吃呢。而大自然就是这样，在下次下雨的时候稍微加点水，树林又会重新长出新的生命，不久又会变成茂密的森林，而各种小动物又会找到属于自己的家。数千年能活下来的动物能力都不一般，别看它们长得小，现实生活中也一样，适者生存，最基本的生存法则。好了，这次的故事讲完了，走了。哎呀，我说名人呐。